最喜欢自己唱歌的样子，其实。然后我对自己的个性是比较没有自信的，因为我就觉得好像我不唱歌的时候，我就会消失在这个世界上的感觉。但是其实对啊，我的个性本来就是小小的比较柔软的个性，那也好啊，这是我这一生都会有的矛盾，我觉得。来互相伤害，来互相伤害，不再痛苦来四个痛快，来互相伤害，来互相伤害，失去的拥抱怎么取暖，含泪不舍也不委婉，狠心无视你的哭喊，爱过怎么好聚好散，来互相伤害。哇，很酷！我们真的没有蕊过。然后，其实，在上台之前有问他，如果请他清唱一首歌，可不可以？他就说可以啊。然后我也一直在想说，我们要不要合作一下？要不要先就是练习一下？然后结果还是没有练，因为刚才一直在化妆。然后上来唱了，声音很搭。就是之后希望有机会的话，可以再继续跟831有合作的方案。